大家好，我是格格。你每次按掉闹钟，打算再睡几分钟的心态是什么？首先，在迷迷糊糊之间，你可能会高估自己，侥幸地认为没关系，我再睡5分钟就会起来的。而真实的情况是，你并不了解你自己。原本你以为只要睡5分钟就能起床，接着你发现5分钟以后，你还会再侥幸的加5分钟，这样一次一次加上去，哪怕你睡了半个小时，最后都不见得会满足。但是你还是会继续安慰自己说，没关系，我再睡5分钟就好。这种遗忘加侥幸就是一种程序状态。还有那些减肥失败的、饮食无法忌口的、坏习惯无法戒掉的人，其实也都是活在这种程序模式中，只是他们自己并没有发现。透过观察，不难发现程序会让我们把所有的事情都推到未来，推到明天，然后借此逃避。逃避什么呢？逃避在当下，在此刻就做出选择和决定。